未婚夫养的金丝雀逼问到我面前。他说林晋为他逼停过一架飞机，为他推掉1个亿的生意。他问我这个未婚妻算个什么？我算什么？我算你爹。和未婚夫已经半月不见，不断有风言风语传入我耳中，就连在路边等车也能听到有人歌颂他出轨的事迹。听说了吗？前段时间竟然有人逼停了一架飞机。你才知道啊，林氏集团的公子和女朋友吵架了，一气之下干的这事。哎呦，不知道是什么样的姑娘能有此等殊荣呢？空中像是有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扇了我一巴掌。我闭了闭双眼，压下心底的怒意。司机终于把车开过来，看见我的脸色，他捏了把冷汗。我没心思追究司机迟到的过错，一门心思在林晋身上。今儿是安玉攒橘子，叫圈子里的人吃个饭。在群里安玉3令5申，所有人都要到场。林晋没说话，但也没拒绝。我整理下表情进入饭店，虽然生林晋气，但这事也要等饭局后说。林晋不要脸，我还是很在乎脸面的。走到包厢门口，宁博的大嗓门传出来，那女孩是模特，到处走秀，晋哥便陪着她飞来飞去。听说最近闹脾气跑英国去了，晋哥连着推了几个会去哄人家了。他甚至还陪那姑娘在奶茶店排2小时队。我充耳不闻，面无表情推开门，见我进来，宁博直接进了声：嫂子。我点了下头，算是打招呼。今天这场子是圈内人小聚，包间总共只有8把椅子。攒局的安玉和刚才咋咋呼呼的宁博都已经坐下了，沙发上还有4个在打牌，就差林晋了。我和安玉话了会家常，林晋就推门而入。半个月没见，林晋还是那副样子，勤贵稳重。他坐到我身旁，娴熟帮我烫杯子和碟子，与宁博口中为了那女孩不顾一切的模样相差甚远。我瞥了他一眼，缓和了几分怒意。可没想到饭吃到一半，包间门被敲响，一个穿着半套玩偶服的女人走了进来。她戴着2个猫耳朵，腿上是最性感的渔网袜，身上制服小短裙，偏偏脸上戴着仿真面具，半遮半露，有种让人无限遐想的感觉。她出现那刻，身侧的林晋身体一僵，他的气压瞬间低了下来。哟，这小美女哪来的啊？酒店服务？宁博嘴贱，今儿场合他肯定不会对人家姑娘做什么，但就是想打嘴炮。那猫女郎有些慌乱，但她目光始终看着林晋。她颤着声音：今天是我们店庆活动，随机挑选1位男性参加活动。打嘴炮行，当着我们的面参加这种活动还是太掉面。宁博也不吭声了。安玉早就不乐意，正经的局子出来这么个人，掏出手机就要联系餐厅老板。就在小姑娘要下不来台时，林晋站了起来：我来参加。说完，他甚至没给我个眼神，快步半揽着女孩离开。事发突然，等他们反应过来时，包间门已经关上。包间里一瞬间安静到极点，大家都在看我的表情。我慢悠悠拿起筷子，夹了那道一直都没人动的猪肘。这道菜不错。我说完后，包间里的人松了口气，纷纷附和我的话。宁博献殷勤：是不错，嫂子多吃点，你最近又瘦了。我放下筷子，菜不错，但我不喜欢吃。又重新回到那诡异的静谧，我也没心情再继续吃饭。留下一句先走了就离开包间。给林晋拨了一通电话后被挂断了，我盯着他给我发的短信：娇娇，我有急事。我轻吃出声：有急事？和人家女孩玩 cosplay 算是急事。我和林晋认识16年，说是青梅竹马也不为过。我18岁时，2家顺水推舟订婚，本是强强联合的事，林晋也从未有过意见。可他搞遇到真爱这出就没意思了。我直接给他爷爷打电话告状，加上我的添油加醋，林爷爷气得连连咳嗽。那天之后，我许久没见林晋，不过听说他被爷爷打了一顿，手里项目分走了一半，关于他和小情人的事再也没传出来。我家对这个结果还算满意，可没想到有不满意的人找到我面前。每月我都会组一场派对，笼络关系的同时也给大家一个搭人脉的地方。这个月是在邮轮上，邀请名单我很少过目，都是秘书来办。可没想到这次临近的小情人也混了进来。
船里有个小酒吧，我跟几个关系好的小姐妹正看着当红爱豆在台上唱跳。男孩不过20出头的年纪，即便身处这种环境，也遮不住他眼里的星光。我看得正来劲的时候，一个身材高挑的女人挡在了我面前，只一眼我就认出来她是那天的猫女郎林静的小情人。她居高临下看着我，紧抿着唇，眼里的清高傲气直逼人。我满头问号，干啥？你谁啊？看不见挡着我们了吗？徐子沁是个暴脾气，刚看小帅哥看得来劲，就差没把临近的小情人推一边去了。傲娇的声音响起，我是秦未眠。徐子沁看了看我，仿佛在问我你认识？我摇了摇头，他又看向别人。在得到一圈都不认识后，徐子沁猛地站起来，推向秦未眠。你有病吧？什么玩意？保安把他拎出去。徐子沁力气不大，秦未眠也只被他推得晃一下，但他也不是个被欺负不还手的小白花，手臂用力一甩，竟然将徐子沁推倒。我扶了扶额。徐子沁不算睚眦必报，但绝对是个记仇的人。这一下可不是那么好算了的。果然我身侧的姐妹都站了起来，徐子沁更是直接抄起了酒瓶子。就在徐子沁要抱起时，秦未眠扬着下巴开口：李梦娇，我要是在你的地盘出了事，林静不会放过你。秦未眠的声音自信又骄傲，对自己的话有着绝对自信。我不怕林静，更不觉得林静会为了他不放过我，但我还是拦下了徐子沁。在我这让徐子沁和林静结仇，那可不好了，他们要是有恩怨，还是下船解决吧。秦未眠摆明了冲我来的，把徐子沁和其他姐妹哄走，我才正视秦未眠。他还在那站着，要比我高半头，身材纤细，模样出众，看起来不像是林静喜欢的类型。阿静不爱你。我抿唇笑笑，然后呢？像是没料到我的反应，秦未眠一滞。都是因为你，阿静才被爷爷打，他工作才会不顺心，你做了这种事还能像没事人一样。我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，林静这一切只能怪他自己，没本事还出轨。出轨这2个字刺中秦未眠的心，他脸色一变，反应强烈。你和阿静只是商业联姻，阿静不是出轨。我是他林家所有族亲见证定下的未婚妻，我们订婚的照片还挂在林氏集团，而你和他搞在一张床上，这不是出轨是什么？能告诉我吗，小三小姐？秦未眠的脸青红交错，胸口剧烈起伏。我悠闲靠在沙发上，不再看他，视线越过他落在台上还在唱跳的男孩身上。我已经是国际模特，靠着自己月收入6位数，我在样貌才华上样样比你强，你只是投了个好胎，整体花天酒地名媛做派，只有我才能配得上阿静。看着那张愤愤不平的脸，我笑出声。你确实不错，但京南遍地是金子，你是，那小哥也是。我说着点了点舞台上闪闪发光的男孩。可我不是，我是金矿持有人。我不在意他难看的脸色，继续说着。你能有多爱林静呢？你要是真那么爱他，不会找到我面前。无非是见过几次上流社会，想留在这里罢了。可你找错了人，你拥有的能力和林静的爱对我一文不值。权力和金钱并不像艾滋病一样通过性传播，阶级更是天择。你如今能站在这里，是托了林静的面子。如果林静不是我未婚夫，你连与我说话的资格也没有。秦未眠脸色惨白，嘴角紧紧绷直，倔强又委屈。我很少说这么伤人的话，今日不留情也是因为被烦透了。林静自己拎不清，几次3番打我的脸面已经够让我恼火。这次小情人还跑到我面前耀武扬威，端起饭碗吃饭，放下饭碗还追求爱情。我站起身，拍了拍身上不存在的灰尘。秦小姐，那辆5个8车牌照带来的特权也享受到了吧？林静应该没和你说，那是我家给的订婚信物。我的话彻底击碎了秦未眠自以为是的自信，他和林静的爱情闹得满城轰动。他们坐着那辆5个8的宾利出现在京南的大街小巷。京南最顶级的富少为了一个模特收心，甚至于外界都猜测林静会为了他与家里抗衡。可我知道他不会，他没那个本事。我走到甲板上，即便这种宴会我已经举办不知道多少次了，但我在众人面前露面的次数也屈指可数。通常我只在船舱里和几个朋友一起，或者一人在那张专属床上补觉。
宴会的目的不是为了游戏，即便是我的场子，想让我赏脸出面也是难得。我停在靠在围栏的大副前，停船。大副一头雾水，显然没反应过来。返航。说完这句话，我踩着细高跟回到船舱，周围二代名媛的目光一直在我身上。其实我大可以发消息给船长，不必亲自出面。我这么做的目的是告诉所有人我生气了。未婚夫的情人公然找上门来，我还能继续开宴会？那我李家有何脸面？第二日一早，保姆上来敲门说林家人来了。末尾还捎带着一句夫人让大小姐收拾妥当再下楼，慢一点也没关系。我直接躺回床上睡回笼觉。等我下楼时已经12点，沙发上有一个男人。我眯了眯眼，不是林进，林进的二哥林子业，林家的私生子。见我下楼，林子业连忙站起来，李小姐，阿进有急事先走了。我没有表现出任何不耐，坐在沙发上点点头。见我不接话，林子业像献宝似的道，阿进也真是的，好像是他朋友脚崴了，火急火燎跑了，李小姐可别生气。我笑了笑，岔开话题，林先生等了这么久，要不要留下用个午饭？林子业一听我这么说，赶忙点头。我起身吩咐旁边的佣人，问林先生喜好，带他去用餐吧。我还有事，林先生请便。微微颔首后，我越过林子业。林子业的脸色应该很难看，但我不在意。在这场强强联姻里，林进和林家已经出局了。京南总共就这么几家，当初定下时林进是最优选择。林家势力根深固地，家教优良。但就在我们定下的半年后，林家认回了一个比林进还大的私生子，还有个小几岁的私生女。林家夫妇婚姻破裂，家族丑事逐渐暴露。曾经是长房最有望继承的林进，在家族也变得举步维艰。那时林进就已经不是最优选择，可我家并没有想过退婚。直到今天林进走了，留下了林子业。他知道我不会看上林子业，情急之下将林子业留下，算是个交代。可这交代我不认，我父母和哥哥更不认。我正用下午茶时，李林两家解除联姻这件事已经散布全网，不用我出面，爸妈效率极高。新闻洋洋洒洒写了好大一篇，官方的说了即便取消联姻，李林两家还是合作伙伴，又隐晦说了下解除婚约的原因。一时间八卦新闻将林进和秦未眠的爱情挖了个底朝天，有骂他们的，但更多是歌颂他们的爱情。我拿着这条林家公子为他逼停飞机，天价恋爱他值得的消息给闺蜜看。如果我没记错，我是正牌未婚妻，那他在上午还是小三吧？闺蜜耸了耸肩，真爱无罪呗。可笑的真爱无罪。这条新闻的主人公也证实了这点。他们堂而皇之出现在了我家。林进瘦了不少，秦未眠跟在他身侧。林进妈妈带着他们来的。我挑了挑眉，这又搞哪一出？我妈端着茶杯，脸色不愉，反倒是林进妈妈一副笑眯眯的样子。忘了说了，林进他妈不是很喜欢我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原因，就是对自己未来儿媳的敌意，尤其是他家丑闻被曝光，对我敌意更重。娇娇，快让伯母看看，这么久不见又漂亮了。你这身衣服是什么牌子啊？衬得你更玲珑可爱了，未免你看是吧？玲珑可爱。我的脸瞬间黑透，淑女教养才让我忍住没当场发飙。我妈将茶杯重重磕在茶几上，和田玉的杯子经不起重击，直接碎裂。妈！林进不赞同的声音响起。林母年轻时是女明星，可能林家就有恋爱脑基因，林父当初不顾家人反对，硬是娶了她。可没想到才结婚没多久就出轨，还弄回来2个私生子。许是年轻时的爱情太过轰烈，林母始终无法接受这件事。靠着爱情活着的人，没了爱情那便一无所有。林母性情大变，仿佛所有人都欠她一样，看不得别人过得好。并且我家过得实在太幸福，2家联姻，总有人拿我妈和她对比，她心中积怨已久。秦未眠像是看不懂眼色一样，附和着道：是啊，穿在李小姐身上。砰！没等她说完，我妈抄起茶壶砸在她脚边，热水和茶叶跟着碎片一起炸开，崩在了秦未眠脚边。什么东西也配对我女儿评头论足？客厅寂静无声，
我听到楼上响起开门声，没过一会就看到我哥出现在2楼栏杆旁，他就静静看着楼下没有说话。场面一时很难看，秦未眠被吓得不敢说话，林静闭了闭眼睛。林母被我妈的话影射到，脸色青红交错。伯母，我今天来是想道歉，这事是我不对，你也算看着我长大，以后娇娇就是我亲妹妹。这种状态下，林静还能不卑不亢，可她话音刚落，楼上传来嗤笑声。娇娇不缺哥哥，林静道歉就拿出点诚意来。林静抬眸向上，眼神晦暗。下一季林氏数码新品推迟发布半月。我盯着拖鞋不说话。林静看着我哥，但我能感觉到我哥的目光一直在我身上。见我没反应，片刻后我哥慢悠悠开口，不够。客厅内沉默良久，就在我有些不耐烦时，林静才又说话。月末的项目我退出。我仰起头，扯起了抹笑。你还真是舍得。没等他说话，我向后靠，看着这个不要脸的渣男，既然你带着你妈来道歉，那就开始吧，别浪费时间了。林静站起身，林母也不情不愿跟着，可秦未眠不愿意了。李梦娇，你别得寸进尺，阿进都做了这么大让步了。我调笑看着他，不愿意就请回吧。未眠，林静冷声喝道。秦未眠忍着眼泪站起来。林静站在我身前，林母和秦未眠在后，看着他们郑重向我道歉，好不滑稽。是我小看了秦未眠，高看了林静，也小看了恋爱脑的强大。他怕不是以为赔点东西，道个歉，这事就能过去了。既然爱情这么重要，失去些什么也不打紧吧。林静一家离开时，秦未眠走在最后。他红着眼说今日屈辱他记住了。我耸了耸肩，记住呗，要能记一辈子，算你记性好。林静割了肉，与我哥达成协议，不会为难他，他好安安心心和林子叶搞内讧。不过就算我哥不为难他，没有了我家的助力，他一个正房子在私生子面前也不占优势。听说退婚，这是林爷爷对他非常失望。秦未眠这次是有名有分了，圈里人皆知林静为了他与家族对抗，而我成了个笑话。当然他们不敢当着我的面表现，能看我的笑话这些年也是头一遭。秦未眠有意避着我，可没想到徐子沁竟然把我们约到一个派对。今天徐子沁说请了那天的唱跳小哥，我对那双眼睛还算感兴趣。可刚到我就看见一身艳红长裙的秦未眠，他身边围着几个小明星，很明显以他为中心，此时不知道在说什么，笑得花枝乱颤。我正犹豫要不要走时，肩膀上出现一只手。徐子沁低声在我耳旁，姐今天给你报仇。别还没等我说完，徐子沁风风火火拿了瓶香槟，他摁住瓶口使劲摇晃几下，对着秦未眠。大家晚上好，今天飞机门女主秦小姐赏脸大驾光临，大家欢迎。徐子沁的声音吸引所有人注意力，酒吧有些昏暗的灯光下，秦未眠的脸肉眼可见变红了。除了徐子沁，没有人欢呼，都在对着他窃窃私语。既然没人欢迎秦小姐，那我来欢迎吧。他皎洁一笑，露出一排小白牙，手中的香槟对准了秦未眠，瓶塞弹出砰的一声，同时响起的还有秦未眠的惨叫。香槟直冲他那张精致的脸庞，一瓶酒喷完，秦未眠的发丝黏腻地糊在脸上，身上全是水渍，那身妖艳的红裙此时透着一股俗气。愣着干什么？鼓掌啊！周围人忍着笑，拍起手掌。这事跟我没关系，徐子沁硬是想把我拉下水。没有犹豫，我转身就要离开，可我刚走2步，突然被人从身后抱住。身后一阵惊呼，玻璃瓶碎裂的声音和血腥气同时传出。我的肩膀有温热的液体滴落，我抬头看去，是那双有星光的眼睛。眼睛的主人扯起嘴角，露出精致的梨窝。去医院的路上，我实在想不明白秦未眠的脑回路。刁难他的是徐子沁，他怎么就能把仇报在我身上？看那架势，要不是孟雨替我挡了，脑袋开花的就是我了。想到这，我更不理解，他到底知不知道把我脑袋打开花要付出什么代价啊？孟雨进手术室缝针，到底是年轻都没晕过去。我刚在休息区坐下，爸妈和徐子沁的大姐都到了。我妈从上到下把我检查一遍，徐子沁大姐也松了口气。
不用我通知，闹出这么大的动静，他们第一时间就知道。徐子沁大姐来道歉，我虽然没受伤，但总归是受惊了，起因还是徐子沁。至于罪魁祸首秦未眠和徐子沁一起被送到警察局，我们这样的人出了事多半是私了，很少能进局子。听我妈说林进去捞秦未眠了，饶是那么沉得住气的人，也在众人面前发了脾气。林家内讧这么关键的时期，又闹出了这样的幺蛾子。孟雨不同意私了，坚持要告秦未眠，这也是我的意思。从始至终我都没再露面，当天我就带着刚缝完针的孟雨飞往卡塔尔，为我挡了一下，怎么也要带着好好养养伤。等我回国已经是1个月后，正巧我在机场遇到了林进和秦未眠，我突然有种他们阴魂不散的感觉。京南这么大的地方，也是说偶遇就能偶遇的。他们看样子是来接人，林进的眼神落在我和孟雨交握的手上。我看了看林进，如果抛去钱权堆起来的金贵，孟雨同他相比丝毫不逊色，甚至孟雨年轻，身体比他更好。秦未眠见到我就跟见到杀父仇人一般，眼里的怒火迸发。他想扑向我，被林进拉住。李梦娇，你这个贱人，就算含着金汤匙出生又能怎么样？你不过是个女儿，连那5个8的车牌照都不能用。你真以为自己有多高贵？阿进都和我说了，你就是个联姻工具。林进脸色难看，女友当众像泼妇一样骂街，想来他是脸上挂不住了。我轻笑出声，秦未眠在其位谋其事，不是谁都像林进一样没良心，手心朝上的日子还敢放下饭碗骂娘。我需要婚姻，但不需要爱情，听我一句忠告，林母就是你的前车之鉴。你……秦未眠被我说的哽住，林进始终一言不发。我知道秦未眠不会相信我的话，爱情这个东西比权力更让人上头，但激情褪去，又有几人能维持初心呢？他现在取保候审，每天都要去公安局报到。我无视他们向外走，与林进擦身而过时，却听到他叫我娇娇，最近过得好吗？我的身体停顿下，以前就算半年不见，林进也从未问过我过得好吗。我侧身看着他的脸，缓缓吐出几个字，关你屁事。说完，拽着如临大敌的孟雨转身离开，身后爆发秦未眠的尖叫。渣男就是喜欢犯贱。本来在卡塔尔我们打算多待一阵，但我哥说林家内战正进行白热化，我这时回来加把火正好。林进和我哥达成了协议，但可没和我达成协议。我手下的人一直跟进着林家大小事，现在林进有爷爷主意，唐之支持，而林子业的背后是林父，他们拉拢贿赂已经不择手段了，现在诡异地保持一副平衡的局面。如果我这时添把柴，那这火就烧得更旺了。我在启航一直挂着总裁的职位，启航这几年虽然发展不错，不过和一流的公司还差太远，但我愿意将启航全部身价加码。我支持了林子业，消息放出当天，家里的电话就没停下来过。李林两家可谓是行业巨头，其他公司纷纷打探李家莫不是要支持林子业。我爸妈早就跑了，家里的电话也只有佣人接。听说林进去找了一趟我哥，不到半小时就脸色难看得出来。他们说了什么，我大概也能猜到。我哥无非是打太极，说我是我，他是他。林家内战早就有人想插一脚，但他们不敢站队，站错队被报复，可就得不偿失了。我作为出头鸟打响第一枪，瞬间无数家公司来加码，一时间林家更混乱。林爷爷想结束这场内战，可箭在弦上，已经收不回来了。所有人都知道林子业不堪大用，和林进比起来他就是个废柴，但没人心思单纯到真想让林氏发展更好。混战半个月，林子业已经有盖过林进的势头。时候差不多了，我将秦未眠用酒瓶子砸伤孟雨的消息放在网上。孟雨正是当红，粉丝庞大又疯狂，再加上前段时间秦未眠和林进的爱情故事在网上沸沸扬扬，半小时就被扒了个底朝天，网上铺天盖地谩骂。还没等公关，林氏集团的股票就大跌。孟雨粉丝的力量比我想象中还强大。我看着林进和秦未眠被粉丝冲上热搜的新闻时，腰间的手突然用力收紧。姐姐，就这么利用我可不行，我是要收报酬的。孟雨像只狐狸精一样勾人，额头一道疤痕显得格外性感。
那双我最喜欢的眼里全是深情，可就不知道有几分真假了。不过我不在意，我揉着酸胀的腰叹了口气，年轻真好啊。给孟雨要了2部男主角，他高兴我也高兴。孟雨是个聪明人，从没以我男朋友的身份自居，除了玩的疯了点，其他的我还挺满意。林晋因为秦未眠风评受损，林子业步步紧逼，舆论压力下，林爷爷不得不舍弃林晋，林子业成了继承人。林子业上位后，马不停蹄清理林晋党，此招铤而走险，但为了长远发展，只能这么做。我给林子业出的主意。一时间林氏怨声载道，许多老臣被以极其不体面的方式清出林氏。林爷爷被气病了，林子业更是无法无天，突然得到泼天的权力，他像是把天下都收入囊中般肆无忌惮。林氏高层被他清理了一半，登高必跌重，他嘚瑟不了几天了，白日宣淫，纸醉金迷。林子业被举报在办公室乱搞，被带走调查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正在喝水，差点一口水呛到。这是什么扶不上墙的烂泥啊！我哥赶紧抽了几张纸递给我，林晋已经败了，娇娇该收手了。我眨了眨眼睛，哥，游戏才刚开始。我哥愣住，平日那么稳重的男人，此时惊愕的让人发笑。你来真的？他以为我只是报复林晋。没人知道我的想法，我哥知道我有野心，但也没动过我会把林家拉下水的念头，就连他都没敢想过摧毁林家。我伸了个懒腰笑道，哥，不要小看女人，从始至终我都不想嫁给林晋，但有些事不是我不愿意就可以的。和他联姻是利益最大化，不过我能把林氏踢出局就另说了。启航带头反水，之前搜集林氏所有的丑闻像不要钱一样爆出。林爷爷昏迷，林晋他爸不成气候，只能把林晋叫回来救场。可高层全是林子业的人，林晋被处处掣肘，翻不起什么水花。林氏股票3天跌停，这3天林晋不眠不休，想尽办法救林氏。徒劳，林晋也干脆，断尾求生规模缩了一大半，虽然元气大伤，但还算保住了林氏。所有人都知道，林氏永无翻身之日。商场上没有朋友，只有利益。如今的林氏就是块肥肉，等着人分食。我就是那个吃掉最大一块肥肉的人。夺走林氏命脉项目那天，我哥在公司为我开了场庆祝会，全公司停工，万人为我喝彩。从李氏成立至今，只有我有如此殊荣。人这辈子可能只活几个瞬间，但我的瞬间绝不是在教堂牧师注视下那句我愿意。庆祝会后，我爸送了我一辆劳斯莱斯豪车，我车库里有几辆，但这一辆不同。黑色的劳斯莱斯上挂着京南5个8的车牌，谁不知道那5个8车牌是李家女婿的标志，可从今往后，这车牌就是我李梦娇的标志。我不需要什么强强联合，我一人足矣。我爱权力，也爱金钱，但我更爱成功。那种站在高处凌驾众人的快感，令我痴迷。我们这样的人，又怎么会纠缠小情小爱？对了，恋爱脑除外。番外，一场慈善拍卖会上，我遇到了林晋的大姐林雀。林家落寞前，林雀可谓是京南最顶尖的贵妇，娘家显赫，婆家又手握权势。可林氏没落后，林雀已经1年多没出现在大众面前。她两腮凹陷，眼下的青黑遮都遮不住，才35、6的年纪，眼尾就布满细纹。看来这1年没少操劳。现在的林氏还苟延残喘着，规模不足100人，由林晋经营，能落得这样的结果，多亏了林雀。许是我的视线太过直白，林雀向我看来。视线交汇那刻，我看到他的手用力握紧。我突然来了兴致，把拍卖牌交给孟雨，让侍者在他旁边腾出来个位置。见我大剌剌坐在他旁边，林雀眼神阴鸷。他应该最不想看见我吧？抛去我是搞垮林家的罪魁祸首，光论我们现在的身份差，也够他难受一辈子了。我慢悠悠坐下，含着笑问道：大姐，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林雀声线压低，语气中透着怒意：别叫我姐。他绷着下巴，仰着头不看我，那样子好不清高。他们林家人一向都拎不清，确实不应该叫你姐了。你现在的身份，说着我上下打量了下他，红唇轻启，不配。我就算再落魄，
也是孙家的儿媳妇。林却再也没法压着脾气，站起来指着我发飙。我看了眼她丈夫孙世斌灰暗的眼神，不在意，笑笑回到我的座位。只剩林却自己站那备受瞩目。斩草要除根，林却护不住林家，我也不会允许他护住林家。我们的谈话就像个小插曲，我频频举牌，加价1块玉牌，最后以1000万价格拍下送给孟雨。第二天媒体报道我豪掷千金为孟雨，无数人歌颂我们的爱情。这让我想起了那年林晋为秦未眠逼停飞机，那时他们也是风光无限，可歌可泣。我突然觉得有些没意思，拨通孟雨电话，以后别联系了。电话那边长久沉默，最后只化为一句：郭导的新电影我要当男主。林氏正式宣布倒闭那天，我5个8的劳斯莱斯停在他们公司门口。小公司一缩再缩，最后只占用了个小门市。林晋还有秦未眠都在里面，他们无一不是垂头丧气。当年的天之骄子，如今郁郁不得志，莫名还升起一丝破碎感。可我只想笑，笑当年所受的屈辱，笑林晋一手天牌打得稀巴烂，笑恋爱脑比毒品还毒。我这个人睚眦必报，别人犯我1分，我早晚会还100倍。司机帮我拉开车门，娇嫩的小羊皮鞋底踩在红砖上，让我有些不习惯。推开玻璃门，林晋先注意到了我。他身上穿着一件黑色短袖，下身一条工装裤，麦色的皮肤和那张失去光彩的脸索然无味。秦未眠还好一些，衬衫西裤显得干练，但听说他早就不走秀了，为了和林晋同甘共苦，当起了他背后的女人。当初在游轮上证明自己是块金子的女人，也当起了家庭主妇。你来干什么？秦未眠尖叫喊道。我笑着看向林晋，他不知怎么竟不自觉向前走2步，深情又恶心地喊道：娇娇。我搓了搓发冷的胳膊，嫌弃向后退2步。林晋像看不懂眼色一样，接着向前：娇娇，我看新闻说你和孟雨分手了。我满头问号，这哥们被魂穿了。秦未眠听到这话，不顾脸面，扯住林晋的袖子，劣质的黑色短袖猛地被一扯，竟然当场裂开。你他妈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想和他旧情复燃？呸！也不看看你现在什么样子。说得好，老娘这2年像保姆一样伺候你全家，你这个没良心的人渣，一直拖着我不办婚礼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你妈算计着想让你攀高枝。秦未眠战斗力非常强，几下拉扯林晋身上的衣服就全裂开，林晋握紧拳头，当着我的面里子面子掉了一地。就在秦未眠发疯上头时，林晋扬起手狠狠扇在他脸上。我不禁捂住嘴，我靠，这小子还打女人！林晋拽着秦未眠的头发，要不是因为你，老子至于这么惨？你这个祸害，我有些傻眼，这还是那位爱不顾一切的2位吗？我默默退出这个小破公司，赶紧上了车，还顺便帮忙报个警。来之前我还幻想对林晋高傲地说，祖辈几代人为你挣下的家产，几10年的栽培付诸东流，林晋，你败了。可现在看来，算了吧，来的多余。